赵薇单挑超低空吴佩慈李多海。哇，上海电影节揭幕，影跟星光熠熠啊，又是女星争妍斗丽的时候啦。柠檬糖，上盘季子仍然青春可人，欢迎你们以后多多的夏青红以及传言陈聪和吴佩慈的低胸裙都好抢镜的。不过讲到最瞩目就是韩星李多海啦。国际有限公司今年做的前路后有路，但胜在露得高贵大方。而赵薇就以评审团身份压轴出场。四月才生了个女，周身都几快喎。